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摩托小峰啊。以前总做这个装备开箱和这个车服、头盔。今天我们到咱这个售后服务这块啊，我们今天给大家开一个大的。至于是开什么呢？就是我旁边这个，大家现在可以猜一下它到底是一个什么车型。我可以公布给大家的是，它是一台这个宝马的摩托车。至于是什么车型，我们一会儿就见分晓。